各位老师好，教师节快乐。身为一个好的教师，好，一定有两种特质。第一，特别的理性，因为他的知识要非常丰富，他学问要非常渊博，才能够给学生上课。第二，必须要非常感性，因为这样才能够关爱学生，与学生有更多的交流。今天我同样的，我也要做两件事。第一，见证奇迹的时刻，让各位看到神奇的表演，这是感性的部分。第二，我要告诉各位，奇迹的背后，它到底发生的原因是什么？这是理性的部分。我想邀请几位现场最重要的几位人，就是十位教师楷模在现场，应该在这边对吗？好，可以麻烦你们起立吗？好，先给他们一个掌声鼓励一下。老师好，非常感谢你们。好的，接下来我要从里面挑选一位出来。我在上面写一个数字，我请十位呢心中想一个1到100之间的数字，可以吗？可以吗？可以吗？好，我们从最右边这位先生开始，你心里想的数字是多少？66 9 88 78 16 77 48 14 99 61。有一位说中了，这是哪一位？这位老师，请问一下您贵姓？杨老师。好，来，可以上台了，给他拍拍的掌声鼓励一下。其他几位老师，麻烦请你们好回到座位上，谢谢。请问一下，您为什么会说9这个数字呢？因为我觉得它是奇数里面最大的，所以就想9。嗯，很好。我这边是一个信封，等会呢会用到，我先放在这。好，来，麻烦你先坐在椅子上。我想请问一下杨老师，您自己是老师，在您的心中有没有一位你特别尊敬、特别感谢的老师？有。有吗？有。好，我先声明一下，我没有跟你串通过，我不可能了解你，我不可能知道这位老师是谁，对吗？我想请您形容一下您心中这位老师，但是你不要说他的长相和外形，也不要说他的名字。但是我希望你回想一下当时你们在一起相处时的一些点点滴滴，您心中对他的感受，您对他的感情，还有表达出一下您的回忆，有没有什么特别的小故事可以分享给我们听的？在我那时候上高中的时候，我的这个老师是我的生物老师，也是我的班主任。但是当时我们家里穷，所以每天假期的时候，我是一天4块钱的工资去到工地上打工。我的老师知道之后，他给我借钱，然后他请我吃饭，他鼓励我继续把书读下去。老师留给我的实质上不仅仅是那助人为乐，更重要的他给我教给的就是成长比成功和成才更重要。所以杨老师，您会成为一位老师，和您心中这位敬爱的老师有受到他的影响吗？我能走到今天，我是一步一步踩着我的老师的脚印走到今天的，所以我一直觉得所有的鲜花和掌声都属于我，也属于我的老师。我相信在座的所有朋友，还有电视机前的观众朋友，都有感受到您对老师的怀念和敬爱。但除此之外，我自己个人我还感觉到一些其他的事情。我有个礼物要送给您，来，您现在这边不要动，不要动，但是你要回答我几个问题。好，不要动，不要回头。从您的叙述，我感觉这是一位蓝老师，对吗？对。
应该没有戴眼镜吧？嗯，不戴眼镜。眼睛不大却很慈祥。对，眼睛不大，很慈祥。理科老师对吗？理科老师。我感觉这位老师呢是一个非常幽默的老师，而且呢他非常的有精神，非常的有活力。平常虽然不修边幅，但是头发有点短，但是呢整理得很干净。平常虽然不是非常的正式，特别喜欢穿衬衫。我说的对吗？全部正确。好，杨老师，我请问您一下，我是绝对不可能知道这位老师的，因为我们之间没有见过面，所以我不可能知道他长什么样子，我更不可能知道他的名字，对吗？对，嗯。你能够大声说出这个老师叫什么名字吗？我的老师名字叫李德昌。是长这个样子吗？太像了，这就是我的老师。谢谢。真的。了不起，真的了不起。这张呢要送给您做纪念，但是呢刚才一开始我承诺过，今天的表演我不但要表演一个奇迹，但最重要的是我要告诉你奇迹背后的秘密是什么。准备好了吗？准备好了。准备好听了吗？好了，杨老师，哎，请您坐，您坐。这个表演从半年前就开始了。半年前呢，我组织了一个团队，这个团队呢汇聚了世界上最专业的调查人员，对你展开了调查。从你出生到现在，你的人生经历全部都写在我们的资料里面。从这些资料里面，我们可以汇整出你的人生轨迹，您是一个什么样的人。接着呢，我们就可以判断出你的行为模式，我们就可以知道，在今天当我问你您最敬爱的老师，你最怀念的老师，你最感谢的老师，您一定会说李德昌老师。当然讲到目前为止一定觉得这是不可能的事情，但是我再告诉你，今天您会说九，你会踏上这个舞台，全部都是设计，全部都是安排好的，你能够相信吗？很难相信对吗？我可以证明给你看，这个是你非常熟悉的东西，历史课本。好，请您拿这本历史课本，请您随便翻开一页，请您随便选一个字。夏。哪一个？夏天的夏。哪里、嗯、夏天的夏。好的，您会选夏天的夏呢，也是经过我们设计的，你能相信吗？你能相信吗？不相信。不相信。这个信封一直放在你的椅子下面，这个信封就是我们的其中一个调查报告，请您亲手把它拿出来。好，上面有写字。来，来，请您坐着，您坐着，您坐着，坐着，把它念出来。教师节晚会当天，杨芒吉老师最有可能说的数字是九。如果给他一本历史课本，他最有可能选的字是下。您不是我的托吧？您不是我的托吧？真的，要送给您，真的奇了怪了。杨老师，我话还没说完。好，来，这个我们先交给我们的助理。好，这个，请我的助理帮我拿着。好，来，
话还没有说完，杨老师，我刚才说过，您人生中每个认识的人，我们都调查过，所以呢，我才能够画出您心中最感谢这位李德昌老师。您的先生、您的太太、您的孩子，不，没有太太，您的孩子，您的大学同学、您的大学老师、中学同学、中学老师、小学同学，陈桂花女士。是你的小学同学，是我的小学同学。是的，我知道你最喜欢红色，因为它是一个热情洋溢的颜色。对，我知道您害怕蜘蛛，就跟我一样。我知道你五月号出生，你是金牛座。我知道你最喜欢李煜的词“春花秋月何时了”。我知道你最喜欢织毛线衣，尤其是织给你的学生。我知道朔北中学的秀玲，你织了很多毛衣给她。我知道朔北中学的秀兰。还有他的女儿，你不但织毛衣给他，甚至跟他先生在买房子的时候还为他们筹款。我知道大通二中的李长荣、小荣，他能考上政法大学都是因为您的功劳。我知道阿家堡村的小海每天要走路上学，但是你把他接到家里住，每天照顾他生活起居，鼓励他，所以他才能考上江西师范大学。我知道在你家里和你女儿还有很多学生，例如燕燕，每天照顾他们生活起居，每天辅导他们功课，在他们心中你就是最伟大的老师，虽然不是父母，但是却胜过父母。我说的对吗？对。今天那个表演呢，半年前就开始准备了，这幅画你还喜欢吗？喜欢。还有更喜欢的？杨老师，我相信呢，你一定有很多话想要对你的老师说。老师，没有你，你当时的教育和关心，也没有我的今天，所有今天的一切荣誉，都属于你。老师，我是你的影子。好吧，谢谢杨老师啊，谢谢刘老师，谢谢各位师德楷模们啊，我。一定以你们为榜样，在今后不忘初心，为我心爱的教育事业尽职尽责，发挥我最后的力量，贡献我自己最后的力量。好，谢谢，谢谢。好的，请杨老师呢带着自己最尊敬的李老师到台下继续欣赏今天晚上更精彩的节目，谢谢。